关系走得这么近呐？啊，这不挺好吗？你刚进公司不久啊，各个部门领导这关系啊，都要维持好。这我知道。哎呀，儿子，妈跟你说，你稍微注意着点儿。苗飞的未婚夫刚去世没多久，你说你跟他走那么近干什么呀？要是被你们公司的人看见，不得说你闲话呀？再说了，苗总他们家的事还没查清楚呢，我怕你会受牵连。哎呦，是胡一平同志，你要真的没事的话，带上你的小袖标巡街去，好吧？我没跟你说话。妈，您说那些我都懂，但是我们真的只是聊了一些工作上的问题，真的。哎呦，你呀，你不懂。苗总他现在下来了，你跟他女儿关系走那么近干什么呀？你工作上跟谁近一点那无所谓，但生活上必须要划清界限。哎呦，我说哪有你这么教育儿子的？真是！我怎么说，我也是在单位工作了一辈子的人，我什么破事没见过呀？你个跑个体户，你瞎插什么嘴呀？妈，我知道了，您说的都对，我以后啊全听您的，好不好？这还差不多。我说马俊海，你说你这一天天你能干什么呀？啊，你吃完饭就不能让我收拾一下，非得等着我每天回来弄是吗？进了！我也只跟你说话了。不是你爸真是。安安，你要是忙的话，这2天就不用变着花样陪妈妈吃饭了。我看你最近气色不好，好像挺累的样子。妈，我真不累。你就别担心我了，我跟人吃饭，我能多吃个2碗去。您看我这吃的多的。我知道你是担心我，可是我已经恢复了，而且平时也有你王叔叔陪着我呢，你就忙你的去吧。妈，我要真忙起来，我肯定不跟您客气，而且也不能一直麻烦王叔叔，是不是？是。给我一个你家地址吧。你要我家地址干嘛？阿姨出院，我也不能去看她。想买点礼物祝阿姨早日康复。怎么？你不怕有人发现你快递东西给我啊？小心暴露。这点小事我还是能处理的，不会有人知道是我买的。那也不行，无功不受禄，我不能接受。我是给你妈买的，又不是给你，你怎么能替她做主呢？阿姨肯定喜欢。真够贫的。谁又跟你贫啊？一个特别轴的同事。怎么了？他知道您生病了，又不方便来看您，非说要给您买礼物。我说不用了，他就说我又不是您，怎么能代替您呢？你说是不是特别轴这个人？这么关心我呀？是男的女的？男的。男的。平时是不是挺照顾你的？大家都是同事，互相照顾。那我生病的事儿是你告诉他的？你平时不喜欢把咱们家的事跟别人说的，怎么我生病的事儿你就跟他讲啊？我们这话赶话聊到那儿了。我觉得呀，你们这同事说的对，你不可以替我做主。这礼物我收下了。你代我谢谢他，说我很高兴。
我妈让我谢谢你，说她很高兴。安了。喂，杜某。10年前的案子，我又搜集了一些资料，给你发过去了。这么快啊，效率不错呀你。那当然，不能给我们双情局丢人。这个案子时间长了，线索也少，我们得仔细的梳理信息。专案组这边也比较忙，只能利用休息时间，辛苦你了。哎，别跟我客气，我可不是为了你，我是为了静姐个案子。你抓紧看，看完了咱俩好汇总一下疑点。好，我这就看。进。您好，苗总。哦，这么多，可不是嘛！行政中心3年的材料，这也就不到1/10吧。好，谢谢了，我看完给您送过去。苗总，您这是要查什么呀？核查一些东西，没什么大事儿。嗨，还不如交给我们财务中心帮您处理呢。您这要查到什么时候啊？没事儿，我自己来。好的，苗总，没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行，再见。进。终于肯理我了。姐，我今天是来面试的。坐吧。马总给你打电话啦。从小到大，你就没有什么事情不如愿过。爸的事儿，绝对不能跟任何人讲，记住了。迟早有一天，他们都会知道爸的事儿。鼎华是爸一手创建的，咱们俩作为他的女儿，到时候一定得挑起大梁来，给爸争口气。还有一件事情我要跟你说清楚，平时你一直都在学校里，没有踏入过社会。